大阿哥叫来，娘娘，这都这么晚了，我让你去你就去，你听见没有啊？这，马公公，这么晚了要去哪儿啊？ 您可来了，我正着急赶着去找您呢。找我？可是额娘出事了，皇上都一个多月没来了，本来说好是今夜要来，可是却留在了容妃处。知道了，您快去陪陪娘娘吧。有劳公公。 奴才应该的。儿臣参见额娘。你来了。儿臣给额娘带来了南海珍珠粉，额娘用最美不过了。额娘怎么气色不好？是不是近来气候无常？额娘身体抱恙？儿臣前些日子差人送来的雪莲。 额娘要时常补一补身子才好啊。儿子，只有你能够帮助额娘重新获得皇上的心呢。儿臣自幼在额娘身边长大。 这后宫里头的人情冷暖，儿臣怎会不知？儿子，你听我说，过几天呢，那击鞠比赛，你一定要好好的表现，啊！在这里，形同冷宫，生不如死的。额娘。 额娘放心，儿臣必定竭尽全力，奋不顾身的赢得比赛，绝不退缩。是额娘不好啊，都是额娘对不起你。额娘，你我母子二人能够坚持到今日，实属我们母子二人命不该绝。好儿子。 娘，我知道了。马忠贤，快！娘娘，给我们上菜。这，大哥，这次比赛我赢定了。二弟，你别高兴得太早，鹿死谁手还不一定呢。哼，应人啊，朕可记得去年。 您输得很惨哦，今年朕要看你出成绩。皇阿玛放心，儿臣一定不会让皇阿玛失望的。
朕的皇子们，在这竞技场上，就如同战场，你们每一个人都要拿出不服输的气势。开始吧，比赛开始。 是真的吗？是啊，妹妹。快点，姐姐，慢点。看，他们在那儿。参见公主。年淑媛，你陪我去看皇兄们的击鞠比赛吧。我。嗯。公主，那我能一起去吗？当然可以啊，那你们一起来吧。 走，快陪我去看我家太子爷。哼，走。来，姐姐，嗯，你说今天谁会赢呀？走，看看就知道了。来。 皇上，这是臣妾亲手剥的荔枝，您尝一下。皇上，您有所不知啊，荔枝性热，咽喉不适，还是少吃为好。朕，少吃就好。皇上，您尝一尝这个新鲜的杨梅吧，这杨梅呀。 新鲜多汁，健脾消暑，对您最近喉部的不适颇有好处。是吗？嗯。好吃吗？嗯，香甜可口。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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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容妃啊！ 皇上，坐。容妃妹妹，你们家三阿哥现在这骑术有没有精进呀？啊，我容妃啊，一直以来都是不争不抢的，你看看。 现在三阿哥也跟你一模一样，但是你要记住，我们是在马背上打天下的民族，有时候啊，得让胤禛有点血性气。臣妾谨记皇上教诲。容妃妹妹，皇上说的对呀。妹妹，你看胤禛，他也是与世无争，但是在骑射方面，可是一点都不敢怠慢。 就拿去年的比赛来说，他可是帮了大阿哥赢了不少球呢。撤撤撤撤！哦！皇上快看呐，又进球了！好！皇上，在众阿哥当中啊，还是我们家胤禛这骑术啊略胜一筹，要不然他不可能赢得。 2年的比赛，是啊，这是惠妃你教子有方啊，这得让三阿哥好好学习学习啊。儿臣给皇阿玛请安。啊，你们来了，快快入座。 哥加油！好，赢人就这样，好。撤！走！
瞧我们的太子妃，看得眼睛都直了。讨厌！哎，淑媛妹妹，你也找一个阿哥呗。我看这大阿哥长相最为俊美，要不然你喜欢他好了。我啊，对这长相好看的男子天生有种排斥。我喜欢低调内敛的，太高调的就不行。你们家那个太子啊，我实在是很讨厌他。你讨厌他，我倒是开心了。有时候我总觉得，太子啊，是不是对你有意思？你就放一万个心吧，他不可能对我有半点意思的。我看到他就浑身不舒服。那以后我要是当了太子妃，你可不要那么讨厌他哦。要不是因为你啊，我理都不想理他呢。要说起低调内敛，我觉得四阿哥最为稳重。你瞧，他连骑马的姿势都有超越常人的那种处乱不惊。我倒是看出来谁是四阿哥的福晋了。谁啊？宁秀喽。找我们招手吗？差，一定是的，是在朝我们的太子妃招手吧？撤，站，喊，好球！姐姐，你看到了吗？真是太厉害了！驾，撤，撤，撤。宁更瑶，这次我们肯定能赢。大哥，接球！醒了，怎么样，二弟？我怎么了，太子？你刚才比赛争夺太过激烈，一不小心从马上坠了下来。来，起来，哎，先别动。我的腰怎么动不了了？应该是骨头错位了，二弟，我来帮你正骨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跑了有没有问题？起得来吗？怎么样？来，慢一点。来，慢点，二哥。来，好。皇阿玛恕罪，儿臣因与太子抢球，险些酿下大祸。朕看得真切，
是太子自己从马背上摔下来的，与他人无关。太子既然无大碍，你就不要自责领罚了。朕的皇子们啊，你们个个都是七尺男儿，在这竞技场上受点伤、流点血，又有何妨呢？嗯，大哥，咱们接着比吧。行了，不用再比了。时辰已经到了。 比分已经差距很大了，我们的太子啊，还是不如大哥，以后要多加训练啊。大哥应试，这次表现非常的出色，朕之后重重有赏。皇阿玛，儿臣不求赏赐。为何？儿臣愿用所有赏赐，换皇阿玛、额娘与儿臣用一顿家宴。 朕的大哥一向是最孝顺的，没想到心思如此细腻体贴。胤禛啊，你和你的额娘可真像啊！惠妃，妾身在。教子有方，朕甚是欣慰。备好家宴，这次朕不会失信于你。 谢皇上，儿臣谢皇阿玛。太子哥哥，啊，你没事吧？是这里受伤了吗？啊，我没事。二弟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。走。 二哥，啊，走了。请留步。啊，小主。 怎么来到这种脏乱之地啊？我见这马有些问题，所以一路跟随到这里。这匹马可是太子的爪皇飞殿啊，全天下无双的马匹。您看，就连上面的配饰都与人不同，何来的问题？可否让我看看这马掌？请。 这马蹄铁是何时定好的？可否会因为比赛过于激烈而脱落？这马蹄铁是奴才前些日子才新换的，如果不是因为损毁严重，是绝对不会因为奔跑激烈而脱落的。大胆奴才，还敢诡辩！这马蹄铁分明早已脱落，你可知这是谋杀太子之罪？求小主开恩，奴才就是有一万个胆，也不敢去谋害太子啊！照你这么说，你与此事真的毫无关系。 奴才所言句句属实，还望小主明察。那你老实告诉我，马蹄铁定好之后，是否有外人来过？这是皇家马厩，外人怎可随随便便进入？尤其是名贵品种，更是有专人看护，容不得半点差池啊！那就说明是你干的了。奴才冤枉啊！你既说不是你，又不能与我证明，还有外人卷入其中。奴才，奴才记得。 前日就长曾来马厩视察过几匹马的情况，然后呢？但是从昨日至今，他却再也没出现过。按理来说，今日是重要比赛，他是要来的。梁公公今日都发怒了，说要降罪于他。嗯，好。严氏啊，今日来可有好好读书啊？回皇阿玛，大学、中庸、论语、孟子均已背熟，今日又加了骑马射箭的课。
虽然师父在，儿臣有所进步，但儿臣自知仍有待提高。我们大清打下这万里河山，骑射是大清制胜的关键，朕深以为意啊。儿臣深知皇阿玛之意，定将加倍努力。好。哎呀，这个应人啊，若是有应试这般感悟，朕可就省大心了。皇阿玛，儿臣不敢与太子相提并论，太子与儿臣身份有所不同，皇阿玛平日对他要求更严苛一些，自然是多了一份期待。二弟宅心仁厚，为人正直仗义，又重感情，皇阿玛大可放心。快快起来吧，贵妃啊。嗯，你看看我们的大阿哥多懂事儿啊。各位公公，可曾见过太子爱居的旧长？梁公公也在寻他呢，昨日击鞠比赛见他没有来。公公最后一次见他是什么时候？旧长前日来了一下，就再也没有来上寺院了。可知他家在何处？前面的青台山。谢过公公。哎，爷爷，哎呀，爷，您不好好休息，你怎么又跑这看书来了？爷，钟翠宫的公主陪读给您送来了跌打药膏。公主陪读？嗯。哪位啊？哎，底下的小公公也没有看清楚模样。那肯定是，哎，爷您没事吧？是年书员。那就恭喜太子殿下，马上就要抱得美人归了。小莲子。哎，奴才在。你说。这世界上真的有一心一意的爱情吗？奴才不知道您说的什么意思。笨蛋，我就是问你，那些民间流传至死不渝忠贞不二的爱情真的存在吗？奴才在其他方面还行，这方面没有经验。那依你看，年书员喜欢我吗？那肯定呀，您是太子爷呀。我要是不是太子，他还会喜欢我吗？那也喜欢。您在奴才心里，那就是这世界上最最最最最完美的人。罢了罢了，你这马屁拍的，赶紧上药吧。嗯。哎，要不奴才去找太医看看，看这药对症还是不对症？对症，太对症了。嗯，来。哎。啊！爷，对症，对症。为了爱，我忍。重新烧了一壶新的热水给您。死我了！我就不信我治不了你。上，给我教教他什么叫做宫里的规矩。放开！给我抓过来！住手！是谁大半夜在闹？姑姑，是姚君，他拿开水烫我，还想上来掐我。就是，我们都看到了。不是，长氏姑姑不是这样的。大胆姚君，你一个新来的宫女惹出这么大事端，不好好惩罚你，日后怎么在宫里做事？给我滚出去，头顶木盆，罚跪一晚。
水若溢出，明晚你继续跪。姑姑，出去。自己啊，不枉女儿在这生不如死的地方受尽折磨。姐，刘喜，你快走，快点走。你听我说，你先去那边休息，等天亮你再回来，我替你。我不。你快走，你快走啊！哎，放下！你快走吧，姐。在这宫里，咱俩都是无依无靠。你就是我最亲的人。我虽然不能为你伸冤报仇，但是分担痛苦我还是可以的。你听我的。不行，你快走，我不能连累你。你现在身体虚弱，你快走。我从小吃苦长大的，没事儿，这对我来说算什么呀，姐？你休息好，这样才有力气跟那些卑鄙蛮横的宫女斗。哎，你别推脱了，快去！哎，你快去啊，起来！哪个宫女这么不识相？还要来陪姚军一起受罚吗？还不快走！快走，快走！快走啊！走啊！快走！站住！没有批文，不得出宫。这位大人，我是太傅年霞玲之女，也是公主伴读。我一个柔弱女子，想必也惹不出什么事端。不如，您还是放我出行吧。不行，这是规矩。就算是公主，没有批文，照样不能出宫。年淑媛，参见太子殿下。情是粉黛一人渐渐变路人，安妮无声一色拂过了清晨。有缘吹敲宫门，谁人默默体温，爱过一抹红尘。花无成蝶，清白凋零我自认，一共无非错对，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，独留一身情恨自多几盆。一目人生，独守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。如若一生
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星辰，去留一道红尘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青白凋零我自认，地宫无非作对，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，独留一身情恨自多几分。一目认真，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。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一目认真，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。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